大家好，我叫布努肖斌。一直以来我都去帮助大家去追求梦想啊，实现梦想啊什么的，想到去怎样去帮助他们。他们想做一个广播剧的，我就跟他们去去找人啊，出能力啊，出人啊，出声音啊，帮助他们去做。想出书的我也帮他去做，然后想创业的我也跟他去交流啊什么的。但是发现。哇，他的梦想呢？很多人的梦想都有不同。最糟糕是什么呢？最糟糕就是你有这个梦想，然后突然间又变了另外一个梦想。那我的资源给你到手的时候，你又关了，那又没用了。所以太多的梦想，太多的想法，很难去集中在这一点上面，也很难去做一个系统化的方式去帮助到他做到这个梦想。所以我觉得不行，应该有一个方法，有一个方案是不管你是什么梦想，我都可以帮你做到的。但是用的方法是同一个，这样才是最好的。首先呢，第一个呢就是运用人工智能去帮助你去实现梦想，比如是建立你一个测试的一个平台，比如帮你是出书，知道是怎样去出书是最好，写书是最好，写文字是最好。哪里有什么环游世界的一些方案，或者是一些比较便宜的方案，给到你去闪，让你去计划你的旅行，这个是第一种啊。第二种呢，就是一个走出去的一个景致，怎么说呢？让你的梦想能够赚到钱，或者不影响你现在的生活费用的情况下去追求梦想。其实这个是两个很大的概念。第一个概念就是你追求梦想的时候，能够让你赚到1块，哎，这个就是一个价值了，或者让你轻松一点啊，只省1-2块，那样也许也可以帮助到你去追求梦想。刚才所说的都是能够跟这个联合国和技术发展第8个目标有一个很大的关系的。首先呢，就是一个体面工作，还有这个促进那个经济的成长。谁的工作呢？你的工作啊，你用人工智能去发展你的梦想，你可以用梦想来维持生计，或者不影响生计的情况下去追求梦想，不也有自己的工作啊，这个不可小看吗？然后经济成长。谁的经济成长呢？你的经济成长啊，你能赚钱啊，你的成本没有那么高啊，你还是用人工智能啊，然后越多人有这个体会，越多人能够做到这个事情的话，那就如何呢？那就可以做到整个社会、整个圈子、整个国家经济可以成长。这个是我相信的东西我比较是喜欢实务一点的，比较实际一点的，或者是比较喜欢那种能够有贡献的东西，社会贡献的东西社会回报的东西这之后再说了，这个经济的问题。最后一个点呢，就是大家一个可以让大家分享梦想的，这是梦想的平台。之前呢，我去一些活动呢，有一些青年人在中学生呢，应该是去交流他们的创业想法。他们有一个同学就是你不要那么多想法呢，钱你有什么你没想过吗？那么多成本你不去想的吗？能不能做到想的吗？其实这种人呢，老实说，我觉得不应该去创业的你去打工好了。为什么呢？因为有一个很大的问题，谁知道呢？谁知道这个梦想这个项目是可不可以成真呢？你是先知吗？你又不是先知。你是预言家吗？预言家你又不是预言家都未必能够知道。第二就是没有试过没有试过就已经去想到这个问题，没有去过就想要一个很清晰的一个蓝图要这个点有一个很清晰的蓝图的话，这个很难的。真的很难做到这件事情，特别是创业家，特别是追梦者，你很难有那么大的一个框架，那么大的一个系统，要第1步、第2步、第2步、第3步，这个平台来做的很难的，很难去做这个事情的。所以我觉得应该有一个可以测试平台。你这个系统，要不我们简单一点，能不能够测试一下，然后把它推出去呢？我想建立一个可以测试、可以交流梦想、会给你的项目推出去的平台，去找到合适的人，去找到支持你的人，
这个是我想说到的事情。当然，在之后可能会连接到一些经济的问题呀、投资的问题呀、基金的问题呀，什么的，很多有趣的东西可以发生。但是我想先建立一个平台，去给到一些有敢去追求梦想、勇于去分享自己的梦想的朋友。我想给到这个平台给大家，想给到一个不去一下子就泼你冷水的人的一个平台啊，没错。